大家好，我是阿周。这一支影片是如何介绍从三城巷走到十八梯这边。那从三城巷逛完之后，右手边下山之后，往右边有个地下道，这地下道要走到对面去。那我们接下来就有影片的带着各位走到十八梯。两百米啊，谢谢。哦，那边有指标，传统风貌区。去这边的距离大概一两百米就到了。刚刚是从对面那边过来过马路。走了一两百米之后，会看到这边有个指标，也就是维也纳国际酒店的这里，会看到有一个写一百米，就是十八梯，看到。那那边是白象街，那步行六百六十米，我都站起来过去。走到这里呢，就会十八梯。开店的来看，这边有招租。其实今天从这一路走过来，也看到多蛮家店在招租的。大概走到这个位置，这边就是传说中的十八梯。这个位置是不是从底下走上去？直接面向十八梯。最佳女主角说这么多人不走了。好的，目前所在的是十八梯这边，后面看到这么多人，真的是有点不敢走了，先考虑一下好了。好的，以上是花十分钟走到十八梯的过程。